我甚至拍过出殡，出殡完了之后回家还要先用盐巴把自己撒一撒才能够进家门。说真的啦，自己创业的基金是来自青年创业贷款的70万。我说真的，我创业那3年我做得非常开心，因为时间又自由，做的又是自己喜欢的事情。你说体力付出大不大？其实很大。我可能早上6点要起床，陪人家要陪人家婚礼到晚上10点才结束，辛不辛苦？真的很辛苦，但是做得很开心。可是前半年的起步压力非常大。因为说真的，你刚出来创业的时候，你们在起步期一定会遇到一个，就是我没有人认识你，你没有心理准备。如果你之后有创业的梦想，一开始不会有人认识你，而且除非你选择的领域是个蓝海，当时婚礼摄影呢已经从蓝慢慢变红的阶段了，也就是说竞争者越来越多。当时我仍然咬着牙，还是慢慢陆陆续续有做出成绩。我当时真的为了降低成本我业务、摄影、剪接、后置、会计是一手包办，我负责要去接下客人、跑业务、跟人家宣传、跟人家说明、跟人家签约、拍摄完了之后还要送货过去等等的，都我一个人处理。因为要追寻成本的最小化 ，cost down。渐渐上轨道，我最高纪录的单月业绩破12万，但是那个月做得快死掉了。我那个月大概拍了将近10场婚礼，赚了12万。那为什么不做了呢？很抱歉，2008金融海啸来了。或许你们会问，金融海啸关你什么事情？金融海啸不是所谓的房利美的美国那个二房房贷垮了之后，顺便把雷曼也给搞垮了。那关你一个在远东的一个贫穷的小岛上的一个小小的摄影师什么事情？很抱歉金融风暴带来台湾金融业跟电子业的无薪假风潮。那这又关你什么事情？抱歉，我的客人都是金融业或电子业要结婚的那一团。所以他们无薪假了，还会不会结婚？很抱歉，不会。顺延或者是cost down， 他们自己被 cost down， 也帮我 cost down 了所以无薪假风潮，你看当时的台股从9000多点一路狂摔到3000多点当时真的，我曾经一度后面2个月原本排得满满的 round down， 在2个礼拜当中全部归零，全部都取消。我之所以没有饿死，是因为好歹还跟人家收了10%的定金，对方也知道，没有把我要回去，我就靠着那每个月1万多块这样子死撑。可是那真的几个月下来你真的看到 round down 越看心越寒，就是空白，就我跟他们一起放假，而且当时打开电视台看到有一位老兄，他跟我讲这个，无薪假应该要得诺贝尔奖，咋死耶？真的讲粗话，这不好意思。这还亏他是我们南投人同乡他讲这句话的时候，我差点把电视砸了，所以我倒闭了。讲白了，就我倒闭了，资金运作不过来，真的，各位，开门7件事，样样都是钱。我的助学贷款，我的新创贷款，我总共当时欠银行100万，欠银行100万，我上面有爸爸妈妈要租房子等等都是开始。各位创业的时候最怕金流被断。最怕这种突发状况，你金流一旦断了，你不像财团有那个美国时间耗，你根本耗不了，2个月3个月干不过你就掰了。所以各位创业之前真的想清楚，没有说创业不好，但创业有很多的黑暗面，各位真的要事先想好。而且当时的市场恶性比价，我知道现在的婚礼摄影更糟，有太多那种上班兼差的，一天下来3000、4000的。就敢帮你接 M 型化，不然的话就是一天收你3万5万的，但是3万5万他就投入大量资本，他一次来4个摄影师，还出动空拍机，我看过空拍机的，我真的是吓到。你在婚礼现场使用空拍机，你也不怕掉下来砸到新娘，但是人家就是有投入资本，而且这种双重压力下怎么办？我当时就只好坐下来自我分析，我的竞争力在哪里？因为你总是要想个办法，找出活路来。你再回去就业吗？再回去上班吗？抱歉，就一般的公司而言，你从大学毕业之后的履历表是空的。你跟人家讲创业那是没有用，你讲创业对你有时候还是减分。你为什么创业？你是不是讨厌科层体制？你是不是厌恶官僚？你是不是生性奔放？你是不是反抗权威？那你进到我们这种大公司来，你坐得住吗？也就是有的时候你的创业经验。对部分的已经形势比较稳固的大型的公司来讲，你的创业经验不见得加分。
他如果要的不是创新人才的话，你的创业经验有时候反而人家会认定你那几年就毕业了，是有这种可能的。我当时就分析了，那怎么办呢？我有什么长处？记忆力跟背诵力好，文字组织力好，口条好，亲和力够，又有业务经验。前面这3条，记忆力、背诵力、文字组织力、口条好，新闻台吗？是一条路哦。我有很多同学后来去当记者。也是这些家伙害我每次骂记者的时候都是见面3分情，都不敢不好意思骂得太过分了。不过我是一直跟小朋友讲说，你要好好念书，不然长大要做记者。对，要好好念书，长大记者很丢脸，我们家丢不起这个人哦。那我有业务经验，当时横亘在我面前的是2条路：去当业务员，或者是去考公务员，2个原因。为什么说业务员？我当时有一对我的客人，他们在卖保险。那位一听到我准备要收山，很热情的到我家来聊了3、4次，跟我保证说中堂来跟我来，我们一起来打拼，一定可以。他也是隶属于一个还蛮大的保险公司，那他当时追求的是既要有通讯处理，就是他要自己带一组他的人，他得变组长。他说他很期待我进去会变成他的一员大将，我们可以一起来打拼，很吸引我。我说真的很吸引我，我觉得当业务员也算是符合我的。那后来为什么是考公务员呢？我避免再次失败，我又再一次的自我分析。公务员跟业务员，我做 SWOT， 我该选哪一个？第一个，我的风险承受度非常差。各位，你当业务员跟创业其实有异曲同工的。你的业务员，你又要认清你前半年到1年在起步期的时候，可能会非常辛苦。而且现在大部分的保险公司并不保障底薪，完全是靠你的奖金来作为你主要的薪资收入。真的上了轨道之后会赚得很夸张，很爽。可是，一样起步期怎么办？还记得我刚讲的吗？我有助学贷款，我有新创，我有家人要养，他们还可以再给我1年的时间吗？我的风险承受度非常差，我赢得起，输不起。家人的态度，我的家族里面，我爷爷是公务员。我的姑丈是公务员，我2个表哥都是老师，也就是说，我来自一个以军公教为主体的家庭。他们早就一天到晚啰里吧嗦的叫我去考了，我只是一直不理他们，而在这个时候，家人的态度又出来了，而且又工作特殊性，刚才已经跟各位报告过了哦，他的收入也相对是不稳定，他需要起步期等等的，而最后就是国家考试的胜算。在座刚还有一位同学来跟我分享，他今年刚刚补考录取了，真的要恭喜他。在中华，而且他跟我一样都是死亡之组，一般行政内科出来的哦。我给各位2个可爱的小数字哦，在中华民国考公务人员的平均录取率低于10%，这还是把财税、行政这一些高度专业，大概录取率有10几到20%并入计算。如果你这边决心要考公务员，而且准备要考一般行政内科的，我那一年的录取率高考是1.36%，考不上的几率是1.36%，98.64%，也就是说考不上是正常的，那为什么我敢赌那1.36%？我认为我有胜算，还记得我刚刚讲的吗？我个人不是我自夸，我没有办法用方程式来理解这个宇宙，但我完全可以用文字叙述来认识宇宙的本质。我真的下去念的时候，我在国家考试准备的时间当中，我进去当然是坎坷啦，1.36%，尤其我太太跟我一起去考，这个疯婆娘哦，我当时跟她拜托说，你去考别的内科好不好？录取率只有1.36%，要就同一科啦，你也要一般行政吗？对。1.36%，对，真的不改变，所以他跟我一起来考。各位有没有人有兴趣帮我算一下，我们2个人都1.36录取的几率有多大？我怎么算呢？哦，可是我们2个都上了，1年就上了，为什么？没有胜算。他本身是台大政治系毕业的，他早就想，老娘是不想考，我要考建中。那你一个高中业界股校的跟人家台大政治系的在一起考，我应该是那98.64%的几率比较大的。可是我有胜算，真的，我真的进去念了之后哦，
不是我自夸。我们当时的考试第一个的组合是这样哦，国文、英文、法学系论并起来一科，另外还有就是所谓的公文跟作文合并起来。高考的主要科目有什么？行政学、行政法、政治学、民法总则跟刑法总则，还有公共政策跟公共管理。你们有没有听到跟数学有关的东西？没有，完全没有，这就有车算。对我也这就有车算。我可以练到什么程度？我把那一本政治学的课本全部背完，我当时背到疯狂到，你讲前面那一行，我可以告诉你，那在那一本课本的第几页，大概可能我当时真的是用图像记忆的。我当时考试前眼睛闭上，我在脑海里面，我是带着课本进去的，在这里，他在这里，所以我当时1年我就顺利考上，而且当时，中华民国的考试制度分2个，一个是国家考试，怎么好像变成国考讲座？我赶快结束。另外还有一个是地方特考，其实我地方特考准备了4个月我就去考了，当时为了练笔，我就近选择了台北市的考试，它全国用同一份考卷，但是不同考区。当时一出来，我分数一计算，我当时要是到南部来考，我准备4个月就上了。不过还好没考，因为当时的缺都是分发到大树啊、那马夏那一带的，而且要绑约6年。如果我当时4个月考上，现在还在那马夏，回不来。所以各位，人生有很多事情，不到10年后你是不会知道它是好还是坏的哦。所以最后我决定国家考试高考3级，决定了就不要再怀疑自己。要考当然就是要1年考上啊，不然嘞，这是最近很流行的那个泛舟歌剧法。要考就是要1年考上，不然不是因为我很嚣张，不是因为我很厉害，是因为考试准备真的也很辛苦。那1年我决定没有上我就算了，我就回家去种田算了啦。我只准备1年，没上我就认了。辛苦却不痛，这什么意思？要把那一本里面图像记忆放在脑子里面，仍然是日以继夜的，焚高继晷。我那1年在台北。我连过年都没有回家吃，都没有回南投吃团圆饭。过年的那几天我在干嘛？在家里面拼命背书跟练笔写考卷，7大页要写得满满，而且一题要1又2/3页，字的行间大小要一致。我在家练这个，跟着我看。辛苦，痛苦吗？不会，很好玩，很好玩。你有的时候在职场也是这样，你要自己找乐子。我读那个刑法总则简直是妙趣横生哦！我随便举一个例子哦，各位，今天我拔出了一把枪，我想要杀了Judy老师。我拔出枪来的时候，却不小心把后面的男生误认为Judy老师。我朝他砰了一枪，但是因为我枪法太烂，最后子弹出去，不小心误中了Judy老师。请问我这个到底是要算杀人，还是要算过失致人于死，还是要算蓄意杀人？你不觉得很好玩吗？我看这个时候脑子里面就一直想到柯南，真相只有一个。真的，我读刑总读的妙趣横生，不忍释卷，真是太欢乐了。真的，你做任何事情都要有办法。各位，你以后到职场上，狗屁倒灶事情一定很多，你要试着在狗屁倒灶当中找出乐趣，找出乐子，真的。所以我当时一翻开考卷，我就知道考上了，不是翻开那个考卷很眼熟哈。各位中山大学的同学们，你们的数学一定不差。我保证你们在当初考试的时候，一定最怕人家讲什么。今年的数学很容易，大家都做得很开心。那我，这大家都会。我想以你们的程度，你们一定最喜欢看到什么？翻开来，补教老师说今年类似普查，考题极有鉴别力，恭喜你。那你们就赢了嘛？那不然呢？那个一般高中的也跟你们考的一模一样，分数一样好，谁知道谁厉害谁不厉害？所以我当初一翻开考卷，我知道我中了，因为我看不太懂我在干嘛，所以我知道我中了。就是这种心情。当时我是决定到国立中山大学。各位，如果你看新闻，常常去看他们去采访中央部会，你会发现有很多在里面挂处长啊那一些的，其实年纪都不大，40几岁。我当时全国第9名考上，我是大可以到中央部会去的。以我这种年纪在里面，只要不过劳死，我40岁之前大概就可以主管级。再认真一点，50岁又跟对老板的话，50岁进入到司长，或者是战区准备到60岁退休前担任常务次长，都是有机会的。但我当时选择是到中山大学就职，因为我的太太虽然考试我很多，她当时
分发的时候2条路，要么呢就是到台北的北海岸金山万里石门那一带去布核电厂，到那边的国民小学去担任干事去那边看海的日子，要么就到南部来。当时台北住了10年，要离开之前有一点紧张因为要带着新环境从头开始。但是我最后决定说，既为夫妻，就要以性命相见他分发到高雄县政府，就陪他一起下来，所以我选择归中山大学。我的妈呀，真是出乎意料的好地方！我到中山大学6年，一天也没有后悔过，我爱死这个地方了。很多人问我，你不调回行政机关吗？我为什么要调回去？我等一下跟你们解释这个地方好在哪里。这是棒呆了，我一点都不想回行政机关，就哪怕在这边，我最后可能只是以组长兼任9职的退休，那就退休吧，那有什么了不起的？而且就大学而言，国立中山大学不管在 QS， 在泰晤士报 Times， 或者在上海交大的里面，中山大学是全球前500强的。台湾有几间公司是全球前500大的？你想得出来吗？台积电，我又进不去，其他的公司很少。行政机关更好，台湾的全球竞争力每次都是被政府绩效拉下来。我为什么要放弃一个全球前500大的强悍的单位到那种地方去？而且公务员不是混一混就好了吗？我来上班的第一天非常有趣当时的教务长就是现在的主任秘书物理系的蔡秀芬教授，带着我去跟校长挨啥子。那校长就是现在的杨洪敦教授杨校长，一进去很热情跟我握手。我讲，李先生，欢迎你到我们学校来，好好干，我们很期待你。当然啦，你如果要摆烂或是等死，不过人不要这样，好好干好吗？就是这样啊，公务员不是混一混就好了吗？我想很多人对公务人员就是传统印象就是上班打卡，中间喝茶，中午午睡，下午网拍，然后时间到回家。我不否认有部分机关仍然这么和平，大部分的行政机关是已经没有这种好日子了。如果你是抱持着这样的心态准备国家高考，我劝你到私人机关去。依你们的聪明才智，发展不会比公务人员差。但如果你是以混吃等死的心态要进公家机关，我真心诚意告诉你，你会失望。而且你从29岁要摆烂混到60岁退休，中间长达31年，在中华民国正常来讲，杀人都不需要关这么久。工作对你来讲是一个什么样的存在？混一口饭吃吗？每天就是上班的等下班吗？最大的希望就是赶快躲回到你的那一个小小的房间去，期待着礼拜6日来跟朋友出去玩吗？如果你把工作视为是这样的存在，那真的是太轻了。31年你怎么撑？而且你还在里面，你会慢慢变老，你会同化，直到哪一天你想奋斗都奋斗不起来的时候，你就真的只能混日子。我真的是不喜欢把日子过得这么悲惨而且人不是断气的那一刻死。